爸爸一连好几声，仔细一看，黑色衣服男子被大群人包围，而刚刚的声响疑似就是被害人遭到电击的声音。不止疑似用电击棒，穿白色 T 恤的公庙人员还拿棍棒朝男子身上狂抽，痛得他倒地不起。事发在30号下午4点多，高雄山林区有公庙绕境，影片曝光后，警方还在追查被害人以及施暴人员的身份。应该是有啪啪啪啪的声音，我一点耳朵那边的。流血。哦，如果他打之前就外口就口角啦，口角阿基话加个拄着阿爸呢。当地居民说，黑衣男疑似头部受伤自行离去，因此也没有报案。不过闹事的是其他公庙，为了山林玄龙宫建庙30周年来热闹。警方尚未接获被害人报案，但本所已积极主动介入侦办。我当地啊，你们很闹嘅，我都稳嘅，啱唔啱？南北方大型，我唔稳嘅。5、6日连续3天活动，全台各县市大小公庙来庆祝。尽管玄龙宫庙方耳提面命不要闹事，却还是擦枪走火，让建庙30周年庆出现斗殴事件，也让庙方感到无奈。经新闻谢嘉玲、杜英杰采访报道。立刻下载《静新闻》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